今天好天气，来带大家前往浅水湾附近的景观餐厅海边灶咖。沿着淡金公路往三芝的方向，经过浅水湾和芝兰公园后，就要准备停车喽。门口2尊异国风情的石像，一进去就有来到巴厘岛的感觉。店内分室内和户外区，如果有想要的位子，建议先打电话预约哦。餐厅内部宽敞干净，不管哪个座位都让人很放松。今天我们选择户外区，这家店除了是亲子友善，也是毛孩友善餐厅。店内低消是1杯饮料或1份套餐，小朋友2位算1个低消，不收服务费，是不是超佛心啊？入夏前的微微凉风，晴空万里的好天气，整片无敌海景映入眼帘。傍晚前来还可以一睹夕阳风采，每人平均200到400元就可以享受美食和无敌海景，推荐给大家喽！